我是节目家，欢迎收看林工凤凰财经日报。国务院第三次全体会议呢，对做好开年工作进行了动员，强调要多做有利于提振信心还有预期的事，要保持政策制定和执行的一致性和稳定性。另外，人行维持中期借贷便利 MLF 的利率不变，但旗下金融时报指出，贷款市场报价利率 LPR 呢仍然有下调的空间。另外，内地股市呢龙年开门红，沪指今天上升1.5%，收复了2900点。那么受到春节期间全国出游人次还有出游总花费等多项指标创新高的激励，旅游股的表现尤其亮眼。那么相关的话题，我们稍后有请我们今天晚上邀请到的嘉宾，东北证券首席投资顾问郭峰先来做进一步的解读还有分析。而在香港股市方面呢，我们看到虽然 A 股复市北水重启，但是港股连涨三天之后呢，今天回吐了184点，成交大约是820亿港元，其中中海油 AH 股呢齐创上市的新高，带您看报道。内地股市在龙年首个交易日红盘高收，沪指相对偏强，收盘站上2900点。创业板指数和科创五零指数收涨超过1%。从行业来看，人工智能概念股先涨停潮，煤炭和教育股也表现强势。不过，证券板块则陷入调整，沪指收报2910点，升幅1.56%。深成指收报8902点，升幅0.93%。创业板指数升1.13%，科创五零指数升1.57%，两市成交超过9500亿人民币，北向资金净卖出超过63亿元。香港股市震荡走低，恒生指数低开5点，午后最多下跌超过200点，不过在50天平均线有支持，恒生指数收盘报16155点，下跌184点，跌幅1.13%，结束三天连涨的走势，主板成交820亿港元。蓝筹股跌多涨少，科技、内需和内房股跌幅居前。亚太区其他股市个别发展，日本股市收在平盘下方，韩国股市升超过1%，台湾股市也小幅收高。凤凰卫视综合报道。内地在春节假期过后恢复了公开市场的操作，人行18号呢微幅增量评价续作了本个月到期的中期借贷便利 MLF。但是利率呢则维持不变。不过人行旗下的金融时报呢则引述分析认为，明天要公布的贷款市场报价利率 LPR 则有机会下调10个基点，其中又以5年期以上的 LPR 利率下调的可能性更大。中国人民银行周日微幅增量评价续作中期借贷便利 MLF 之后，市场的焦点转向将在周二公布的2月份贷款市场报价利率 LPR。路透社对金融业人士的调查显示，多达2/3市场人士预期央行会非对称下调 LPR 利率，另外超过1/4的人预期两项利率会全面下调，预期利率不变的只有7%的人。至于央行周一的逆回购操作，连续第二天净回笼资金规模680亿元。有市场人士指出，尽管利率锚 MLF 利率仍然稳字当头，维持不变，但考虑到春节前降准落地，此前存款利率再次调降，以及央行和官媒吹风，令本月 LPR 有很大机会下调。因为春节假期 MLF 续作顺延到周日进行，央行的操作量5000亿元，仅仅较本月到期量小幅增量10亿元，利率持平，但符合市场预期。债券市场方面，资金面在春节后转趋宽松，加上配置需求积极性高，有助国债小幅偏暖。期货价格小涨，现券收益率微跌，隔夜和7天期回购利率小幅走低。凤凰卫视综合报道。中国春节假期国内游的人次达到4.74亿，超越了疫情前的水平，按年增长超过30%。而这期间，国内游客出游总花费达到6326亿元，按年增长更接近50%。内地文化和旅游部数据中心推算，今年春节全国国内旅游出游人次达到4.74亿，按年增长超过34%，与疫情前的2019年相比，也增长9%。国内游客出游总花费超过6300亿元人民币，按年增长超过7%，与疫情前的2019年相比也增长接近8%。当中，服务消费相关行业每日平均销售收入按年增加52%，旅行涉及相关服务更按年上升1.2倍，住宿服务也受到带动，上升2成半。而海口海关的统计显示，春节8天假期共监管离岛免税购物金额接近25亿元人民币，按年增加接近60%。购物人数接近30万人次，按年增长接近90%，人均消费8358元人民币。
另外，电影票房也在假期延长以及返乡增加之下，在年初一至初八录得超过80亿元人民币的收入，观影人次超过1亿6000万，两项数据都创下同档期新高。至于民众外游也出现强劲增长，国家移民管理局公布，春节八天假期期间，边检机关处理超过1351万出入境人次，按年增长2.8倍，但仍未完全恢复至2019年水平。投资银行高盛指出，内地今年农历新年假期旅游市况表现比新历新年假期及去年国庆长周末假为佳。中金公司的分析则提到，春节消费稳步回暖，品质消费是假期消费的主轴率，黄金珠宝、智慧家居和绿色食品等表现亮眼，出游方面体验型消费表现突出。凤凰卫视综合报道。好，相关的话题我们立刻请教今天晚上我们邀请到嘉宾郭峰先生。郭先生你好。你好。郭先生，我们先来谈谈有关于降息的这个话题啊，因为人行在春节前降准，那么在春节过后，现在市场憧憬呢，贷款利率有没有可能会跟着下调？若根据以往的经验来看的话，我们看到 MLF 的利率呢会先下调，然后呢接着是 LPR 的利率呢会跟着下调，但这次我们看到 MLF 的利率是维持不变的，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明天马上就要公布了 LPR 的利率，特别是五年期以上的 LPR， 它是中长期企业贷款还有个人住房贷款参考的定价的这个主要的参考标准，那它的这个利率下调的空间到底有多大？确实应该说呢，如果说按惯例来看呢，应该说央行的整个利率政策的传导机制目前来看呢，一般是先公开市场逆回购的利率先做出一些调整，随后呢是 MLF 利率的做出一个调整，那么在这之后 MLF 利率一旦动了之后呢，整个 LPR 的价格就有可能随着跟着一起的这样一个形成一个波动，所以呢过去举了像去年连续两次的这样一个 LPR 下调呢，都是在之前逆回购到 MLF 的利率的调整带动了 LPR 的下调啊，一旦说 MLF 利率没变的情况下，似乎短期LPR 有可能保持不动，但是呢我们也注意到，确实就像刚才主持人提到的，春节前其实央行还是突击下调了一次定向降准的这样一个做法，也就是说实际上货币政策呢还是存在着一些积极的一些做法，如果说央行能够传递出一些更积极的，特别是对五年期的 LPR 价格做出一些调整，对未来整个刺激经济也好稳定房市也好，这种刺激的作用呢可能就会更明显，所以呢市场也在期待关注这样一方面动作，如果兑现的话确实对短期的市场信心可能会有所帮助，但是我们认为呢按照惯例来看，可能这一期如果保持不变也是合理，其实在下一期甚至在未来几个月LPR 的价格呢应该说还是有进一步下调的一个空间。主持人好。OK， 那么由于春节期间我们看到港股跟美股的中概股表现理想，加上监管层也出招稳定资本市场的信心，所以这些都带动 A 股龙年的第一个交易日呢实现了开门红。那么现在有多家大行都憧憬三中全会还有中国证监会主席在更替之后呢，可能会出台更多支持市场的政策，那么这些可能都有利于改善投资者的情绪，都有助于 A 股龙年会有好的表现。那您预计 A 股的这一波春季的行情的反弹，从年前到现在啊，你觉得这个反弹的攻势能不能够持续下去？确实，实际上呢 ，A 股的龙年的春季行情，我们注意到，从节前三个交易日的止跌反弹，到节后今天一个开门红，应该说呢，很有可能预示着春季行情开始有一个展开的一个趋势。因为呢，一个是市场之前的超跌空间确实已经非常的明显，整个市场各大指数、各大板块都出现了一个严重的一个超跌 ，A 股的估值水平也来到了一个历史的一个低位。同时呢，随着一系列的政策稳市场的一些政策陆续到位之后呢，市场的信心开始得到一定的稳定。第三个方面呢，我们也注意到新任证监会主席上任之后呢，应该说过去两个交易日还是积极采取了一些关注市场的一些做法，及时组织了一些调研的活动，而且明确表示呢市场合理的意见如果说能落实的尽快落实，需要沟通的也会向有关部门去做一个沟通，这应该说很好的积极的释放了一些管理层也鼓励稳定市场的一些做法，那么也给投资者释放了一些开始重投资的这样一个思路，所以呢如果说未来整个管理层对资本市场的
思路开始出现一些明显的偏向投资者的角度的话，其实对投资者信心的恢复是有利的。因此从今天市场表现来看呢，虽然盘中也有些反复，但我们也注意到以 AI 为代表的人工智能的主线，以及高分红高股息的板块的一个稳定来看呢，应该说整个春季行情有可能慢慢的也会演发到迎来两会行情的一个过程。所以近段时间还是可以继续一个关注政策面能否进一步释放利好，第二个继续观察上证指数有没有进一步向3000点挑战的这样一个空间。好，那么我们看到今年春节期间包括了旅游还有零售以及电影票房呢都表现亮眼，特别是我们刚刚看到了出游人次还有出游的总花费等重要指标都创下了这个历史的这个新高纪录，那么这些也都带动了 A 股今天相关板块呢都走势呢明显走强。那么但另外一方面我们看到内地楼市在春节期间的这个成交还是相对比较疲弱的啊，这也显示这个消费的这个情绪没有真正的复苏，所以接下来你怎么判断这个消费等相关板块的这个投资机会？确实，实际上从整个消费的格局来看呢，应该说还是呈现出比较明显的一个分化，也就是说对一些短期消费或者说对一些社服旅游以及影视板块的这种消费呢，在整个春节长假期间应该说也是创出近几年的一个历史新高，但是呢相关的大宗消费类似像房地产为代表的这种消费呢，可能还是考虑到整个经济的一个基本面环境以及收入的预期以及就业的情况，因此呢老百姓的信心还有一个观察的过程。实际上呢房市的这种关系呢跟股市还是历史上还是有一定的关系，一般来讲只有股市来了一波牛市之后房地产市场才有可能进一步的活跃，所以就短期来讲可以看到一些跟出行旅游有关的消费来看呢，目前这一轮假期确实大家消费的热情比去年明显提高，去年也是疫情放开，但是呢很显然去年出行人均的消费支出呢跟今年还是有很大的差距，今年不光是出行人数创新高，人均的消费支出也在同步提升，这也表明大家其实还是有一些短期消费的一些欲望。所以呢对整个社服板块，我们认为就从整个一季度来看，社服板块方面呢他们的业绩可能会有一个明显的增长，可以做一个重点的跟踪。但是呢对影视板块呢相对来说可能还是有一些短期长假的一个效应，所以不排除有一些脉冲的机会，建议投资者还是更多的关注一些像旅游啊酒店啊航空等这些消费方面的一些板块一些行业，目前他们的业绩应该会有一个比较好的一个增长的趋势。主持人好，非常谢谢郭先生就我们今天 A 股做的分析，非常谢谢你。再来看其他消息，中共中央总书记、国家主席、中央军委主席、中央全面深化改革委员会主任习近平今天主持召开了中央深化改革委员会第四次会议，审议通过了关于改革土地管理制度、增强对优势地区高质量发展保障能力的意见。习近平在主持会议时强调，要建立健全同宏观政策区域发展更加高效衔接的土地管理制度，提高土地要素配置精准性和利用效率，推动形成主体功能约束有效、国土开发协调有序的空间发展格局，要增强土地要素，并且对优势地区高质量发展保障的能力等。会议还审议通过了关于促进经济社会发展全面绿色转型的意见，强调促进经济社会发展全面绿色转型是解决资源环境生态问题的基础之策。下一节回来关注的是内地春节期间的楼市销售呢维持低迷，我们待会见。由于法国政府下修经济增长预测，令到市场担忧欧元区的经济前景，令到欧洲股市目前走势分化。其中德国跟法国的股市在上周五创出历史新高后，今天呢都出现了小幅度的回落，英国股市则表现靠稳。而在美股方面，由于美国上周公布的消费物价指数和生产物价指数都高过市场的预期，令到投资者对美联储近期减息的预期在降温，所以上周美股结束连续5周的升势，三大指数跌幅介乎0.1%到1.3%。而
美国周一呢是总统纪念日，金融市场休市一天。展望本周，投资者关注美联储将会在周三呢会公布上个月的一些纪要，以及二月份 PMI 初值、一月份成屋销售，还有上周申领失业救济金人数等等。另外，芯片股英伟达，还有大型零售股沃尔玛和家得宝，在本周都会派发成绩表。人民币在龙年的第一个交易日表现平稳，中间价小涨到超过两周最高位，积极汇价呢则小跌到两周来的低位。春节假期过后，中国外汇市场周一复市。中国外汇交易中心开出的人民币对美元中间价报7.1032，较假期前小涨4个基点，是本月二号以来的最高位，较市场预测的7.197偏强938个基点。据路透社测算 ，CFETS 人民币汇率指数较假期前微升0.15%到99.47，创出去年10月30号以来的新高。即期汇价小幅低开后窄幅波动，全天的有效波幅只有56个基点，中场小幅收低49个基点到7.1976，是两周来的最低位，成交只有稍多于200亿美元。离岸汇价同样在不足100个基点的窄幅区间内争持，与暂价的价差维持在超过100个基点左右。有市场人士指出，虽然春节出行和消费数据明显改善，但美联储降息预期降温支撑了假期期间美指的表现，令人民币承压。央行表示，上月央行口径外汇占款增加超过878亿元人民币，是连续第5个月上升。凤凰卫视综合报道。再来关注中企研究院数据显示，2024年春节假期25个代表城市的新房日均成交面积较上年春节假期下跌约27%。有分析认为，在一系列楼市刺激政策的带动下，消费者已经开始采取行动，但是观望的心态仍然比较重。据中指研究院统计，今年春节期间一线城市新房日均成交面积增长108%，二线城市下滑46%，三四线城市下滑29%。25城新房日均成交面积较上年春节假期下降约27%。从市场情况来看，春节期间部分城市售楼处到访量有所提升，但实际成交较为平淡，仅部分热点及受返乡置业带动的城市表现尚可。春节期间确确实实外出旅游的比较多，今年然后再加上核心城市的这个外出返乡整体也导致楼市表现平淡然后第二个原因呢，就是虽然说节前有一些项目已经展开了这种营销的活动但是我们也看到，就是春节期间房企的这种营销的力度基本上是延续此前的一种水平的所以说没有更大的这种力度上的优惠。去年底，国家金融监管总局认为，今年内地楼市将出现宽松态势，并只会加快建立城市房地产融资协调机制。北京、上海等一线城市也接连优化限购政策，江苏、湖北等多地政府推出返乡置业优惠政策。然而，中指院数据显示，近半数受访者表示，在春节期间看房但未购房，消费者观望情绪仍较重。一方面是有些人确确实实担心，比如说房价下跌等等是有这种观望的也有一部分是因为刚刚获得购房资格，他在我们的说筹集资金或者说这种看法上都需要一定的时间在未来呢，我们认为整体的像核心的一线城市、二线城市依然还是有需求端的政策的优化的预期和空间的，比如说一线城市去继续的放松限购的政策，然后二线城市呢去全面的取消限购，然后三四线城市呢可能更多的去发挥更多的这种自主性吧比如说发放购房补贴房交惠这种促进的措施，去推动市场的这种平稳运行吧。陈文静认为，短期来看，去年一季度楼市受疫情政策结束影响基数较高，可能导致今年一季度楼市数据持续走低，但如果供需两端的政策能持续发力，2024年房地产市场仍有望逐渐筑底企稳。凤凰卫视宋伟健、赵伟北京报道。好，今天财视特圈，我们来关注比亚迪发布的质量回报双提升的行动方案，以回应中央政治局提出要活跃资本市场、提振投资者信心的指导思想。比亚迪透露，将会进军高端市场，推出多款高端的豪华车款，在高端市场取得领先的地位。公司同时也承诺要树立回报股东意识，坚持以投资者为本，持续提升股东回报水平，将会结合市场的情况，制定合理可行的回购股份方案，以及实施股份的回购。另外，比亚迪今天也推出了新款低价版的插电混动车款，官方的指导价不到8万元起跳。
广州市委书记郭永航今天在广州高质量发展大会上表示，广州拥有良好的创新基因，将会发挥领头羊的作用，推动广东省高质量发展。广州十九号举行高质量发展大会，市委书记郭永航表示，广州地区生产总值突破3万亿，外贸连续3年超过1万亿。他认为广州创新资源丰富，拥有广东省70%的国家和广东省重点实验室等，将发挥领头羊作用，加快以科技创新引领现代化产业体系建设，促进产业和科技的互相促进。广州要继续在高质量发展上发挥领头羊和火车头作用，就必须在发展壮大新的生产力上走前列做示范。广州创新资源丰富，集聚了全省70%的国家和省重点实验室，以及中大、华工、港科大广州等高水平研究型大学，充分释放广州的资源优势、创新潜能，推动基础研究、基础应用研究、原始创新和颠覆式创新。广州市委书记郭永航还强调，未来一年将继续重大平台的建设，包括南沙、科学城、知识城等等，强调广州在粤港澳大湾区建设的全新地位。凤凰卫视张晓武之晨广州报道。今年香港会持续大力推进盛世经济。香港商务及经济发展局表示，在港举办的国际会展还有活动呢，已经恢复到疫情前大约7-8成的水平，预计今年将会举办至少150场的会议，还有160场的展览。香港特区政府近期公布一系列推动盛世经济的措施。香港商务及经济发展局局长邱应化表示，如今香港会展业复苏较预期更好，已恢复至疫情前约7-8成水平。部分在疫情时移师其他地区举办的活动也将回到香港举办，期望2024年会展业能完全恢复甚至超越疫情前。会展中心和亚博馆两个场地目前预计合共會有至少150場會議和160場展覽的舉行。除了由貿發局舉辦的會議展覽活動之外，大家熟悉的巴塞爾藝術展會繼續在3月舉行。邱应化称，特区政府去年推出14亿港元的定期展览资助计划，计划3年内向超过200场展览提供奖励。推出6个月已吸引约8万名参展商和超过120万参观人次参加。商务旅游方面，贸发局统计，每名在港过夜的会展奖励旅游旅客人均消费约7000多港元，较整体过夜旅客人均消费高出超过20%，反映出会展活动是盛世经济的重要一环。贸发局表示，未来每个月都至少有一项重要活动，形容为全年无休，包括国际珠宝展、香港书展、香港国际时尚会展等。凤凰卫视王雨婷香港报道。泰国去年第四季度的经济增速呢低过预期，分析相信会加大泰国央行在4月议息时降息的压力。泰国官方今天公布了去年第四季度的国内生产总值 GDP 同比增长 1.7%， 远低过市场的预期，而环比则下跌 0.6%， 这是一年来首次出现环比萎缩。至于去年全年的经济增长为 1.9%， 也低过市场预期，也比2022年的增速有所放缓。谢谢收看今天节目，祝您晚安，再会。